影音宅，钱要大把的砸。对啊，完整呈现那个影音效果啊，那个播放器一台8万9万照样给他想办法要买。Hello， 大家好，我是 Kobe 哦，欢迎来到名展来对决。各位应该现在如果有在看电影啊，或者是追剧都是离不开什么，就是串流平台，迪士尼家或是 Apple TV 或者是那个 Netflix 嘛，最常看。Netflix 是哪位 ？Netflix。好难念 Netflix 以上串流平台基本上都是一机在手都可以看嘛，对不对？但是呢，有很多这种追求画质、追求音效的这种影音仔他们就会有一句老话：蓝光的 DVD 才是真正的高画质。感觉你就在讲旁边这位，是不是你？是不是你？各位有看那个铁狮的频道就知道他家给息很多，是，他就是所谓我们口中的影音烧友、发烧友仔，不是发烧友，是影音仔。老人才看 DVD 怎样才自己说是发烧友，别人看他是影音仔？我有跟上时代啊，我有在看串流平台。我出生就在看 Netflix 但是你觉得蓝光跟串流哪一个好嘞？来，你俩先回答。出生就没有看过 DVD。其实我也还都很怀念以前去 DVD 甚至录影带店走楼压。里面有小房间。知道百事达吗？不知道。百事达就是被那个 Netflix 干掉的，我念标准吗？对呀，还是可是以前那个蓝光 DVD， 它就是一台，我记得哇，那时候一刚出来的时候要1万多块。对。然后大家都觉得这个就是高级的意思。对。但渐渐的被这种串流取代。那你还是觉得就是串流平台比较方便吗？串流平台方便，但是我们如果看好电影的话，为了呈现导演他要诠释的那个画面，或说故事，我们一定要看最好的画面跟最好的音质，你才可以完全的接受到那个导演要给你的意念。好，他终于露出他是那个老派的这个立场，真的，老灵魂。我看习惯那个 DVD 的，看串流会觉得那个声音的不行真的差很多。好，我们介绍一下，刚刚已经迫不及待想要表明立场，串流派尼亚，然后再来是神秘代码铁丝。神秘为什么是神秘代码？我广告一下 Netflix 神秘代码100040。来，什么意思？老司机，什么意思？为什么外面笑得那么开心？你不要知道10040。你有 Netflix 吗？反正你可能连在哪里输入代码，我知道 Netflix 是吗？你知道要输入代码，年代不同，各个坚持不同啊。其实我们刚刚讲的这个蓝光 DVD 它其实是10几20年前的东西。现在的话它其实叫做4K UHD， 光碟的盒子跟蓝光 DVD 几乎长得一样，蓝蓝的，但是它里面的光碟片它所包含的内容是4K 真画质的这个影音内容。我们今天要实测的电影是《沙丘》，那一边是用 Apple TV 观看，另外一边是用蓝光播放器搭配原版的蓝光片是4K UHD 的画质，两边都接上同一组的高阶音响与投影设备，那条件一致下去做比较。刚刚体验完了4K UHD 以及串流两种不同的观影方式，他们就请尼亚还有铁狮分享一下看完的感觉。先说 4K UHD 蓝光片真的差好多。我觉得声音差很巨大，画质差还好。那平常我们看电影都是这样，有蓝光片我们一定首先看蓝光片，然后如果没有的话才看串流嘛，因为串流方便。但是我很少这样子直接比较，哇，那个差异非常巨大这次的企划应该好像还没有其他人做过嘛，做这种实测，对不对？直接现场看，然后再来就是我们自己看完分享我们的心得。对，让网友知道说，平常我们习惯看的串流其实牺牲掉很多声音，还是蓝光片效果会差很多。它可以完整的保留嘛？对。但我反而觉得画质还好画质我个人没有太大的感受，有觉得那个蓝光它的就是对比度比较好一点，该暗的时候跟该亮的时候，它的饱和度比较好。但是
我觉得也有可能是我们选择串流平台的关系，因为我们今天是选择 Apple TV。Apple TV。对，然后因为我自己我平常听歌的话，我是觉得 Apple Music 的音质是比别人优秀，所以我不确定就是串流平台是不是也是这样。所以我反而觉得就是画面上我的感受是差不多的，但是听觉上就是真的差很多。因为我们刚刚看的是沙丘嘛，所以它其实很多爆破的声音，然后我觉得那个震撼度差蛮多的。像是因为我们第一次看的是蓝光，然后第二次看的是串流，然后所以第二次就是你已经知道他演什么了，然后再加上他的音效没有那么震撼，我觉得好像你就心中少了那个冲击感，对，就是那个冲击感少很多。我不知道为什么，我觉得串流它的画质不知道是不是有调整过，它那个颜色感觉有鲜艳一点，好像有对哈，颜色有鲜艳一点。串流会有个缺点，网络同时在跑在播，所以如果有可能跑到一半，你的网络刚好受影响，那它的画质就会可能从4K 恢复到1080p， 甚至我还有遇过直接跑回360，有真的有，那你跑到这样子过，然后再就我自己看那个音效，就听那个音效感觉，刚刚不是两边要交战嘛，就是两边要冲锋嘛，然后他那一段音乐是那个汉斯季默编的曲，非常震撼。然后第一次看是用那个4K UHD，然后看着哇，那个音效是整个非常轰轰轰轰，就有点像那个黑暗骑士黎明升起的那一段。就第二次用串流看的时候，那个音效怎么感觉没有震撼感差？对，没有出来，所以真的是有差。所以为什么有的人还是愿意花好几万块买影音的播放器，不一定是蓝光的，就是为了要让整个的影音视觉体验是达到最极致的。那个 Kobe 讲到就是说画面比较亮有没有？然后结合米娅讲的就是画面的那个对比度下降，我觉得应该是4K UHD 它的对比度比较强。然后 Apple TV 的话，就是它可能是对比度没那么好，你就觉得它比较亮，对，就会觉得整体它的颜色比较亮一点。那相对画面就会比较平面。画面来讲的话，对，就少了一些对那个立体感。然后呢，那为什么声音跟画质会差这么多？是因为一片4K UHD 的话，大概是60GB 到100GB 一部影片的话，那很多对。然后 Apple TV 的话，大概一片大概是10到15GB 左右。那你从100GB 变成可能10GB 的话，你压缩的可能是1/10的话，它会把它的画质跟音质压缩。这是为什么我们在看电影的时候一定要用4K UHD 来看的原因，就是这样子。那如果说你没有这样的设备的话，那你可能可以就是折中，然后就买 Apple TV。因为它好像是真的是蛮厉害的。对，因为我测试了很多个电视盒，有各家的什么安博的之类的。对。然后我觉得 Apple TV 就是除了它的界面漂亮之外，它珠片系统很方便。然后 Apple TV 它的影音效果，我觉得就是算是电视盒里面最好的那个盒子哦，在讲是盒子哦。然后 Apple TV 里面那个 Apple TV Plus。就它的那个软体呢，它有内建那个珠片系统。我测试过 Netflix 跟迪士尼 Plus， 还有 Apple TV Plus 的画质跟音质。我觉得 Apple TV Plus 那个音质画质是最好的。为什么呢？因为 Apple TV Plus 它早期经营的叫 iTunes， 所以那个时候它就是为了让你去珠片系统的话，它的音质跟画质压缩比没有像 Netflix 或迪士尼压的那么小。它可能比他们多个几 GB， 稍微多那一点点容量，就觉得哇，音质画质差很多。所以说，如果说你没有像我们都是买，比如说像这种蓝光播放机，那也可以买 Apple TV， 跟租那个 Apple TV Plus 的珠片系统来看，也可以得到不错的效果这样子。其实现在很多人他们都用串流机，还有一个很大原因，就像刚刚铁子说的，他们没有这么大的 LED 墙，甚至有人用投影机看都是个问题。那大部分家里电视机了不起，大概就是55，最多就到75寸。那其实75寸的电视到底能不能跑出那个4K 实际的效果？就是如果你真的把所有的容量用到最大，用那个播放器是最强，看出那个效果跟用串流看得出来差异。所以为什么说目前这个串流平台它还是市场的主流？主要也是因为大家的影音设备没有高到那个级别，所以会看不太出来这种4K 对 UHD 跟串流他们的这种压缩过的使用，它的影音是差在哪边？所以我想请问一下，今天两位看完，如果以你们目前的这个条件来，你们会选择4K UHD 还是串流平台呢？4K UHD。你会选择4K UHD？ 他始终如一啊！影音宅，钱要大把的砸。对啊，完整呈现那个影音效果那个播放器一台8万9万，照样给他想办法要买，对不对？我刚刚看 Apple TV， 我看到快睡着了。声音都糊的，我就没有要声音。他就是体验过那个好的，他就回不去了。我觉得在我的设备还没有升级之前，我还是会选择用串流平台。那你什么时候会升级设备？
那个啊，看干爹是不是 Sugar Daddy，下方留言报名想要当干爹。那各位观众，你们会怎么选呢？欢迎你们在我们的下方留言告诉我们。那我们今天节目就到这边了，再来对决，我们下次再见，拜拜，拜拜。